有一项事，我捌对耶和华求，我求完你就爱应了，就是一世人徛起耶和华的厝，欢喜的灵光，照亮伊的灵。一时，咱做阵来吟圣诗，圣诗第260首，圣诗第260首，救主耶稣来服公园。救主耶稣万福公园，恳求阿乐行清净，注视恩惠未捌停止，大声吟诗来赞美，热心阿乐拢无时停，呼喊声音透天庭，上帝听叹恩惠极大，应该感谢拢无算，请来起立。Yeah.
献欢喜的祭。我的人生就是我的耶和华啊，我出声求救的时，求你听。求你听我的话。你来讲，你着因无见我的面。Oh,
阮的阿爸在上帝，阮求你即时甲阮伫地，帮助阮开阮心灵的目睭甲耳孔来亲近你，亲像路切切脚步泉水一样来靠慕你，了敬你。稳定的主，阮感谢你，因为是一个救赎，予阮会当站伫你的内面，感受你所享受丰盛全新的画面。你是阮唯一的依靠，是阮的鼓励，求你帮助阮将生命中所有的挂虑全部交托伫你是阮的保助前，求你来带阮完全来信靠你。用到我靠你，来得到新的鼓励。亲爱的主，求你帮助我，学习用感恩的心，每一日来孝顺你稳定的保守。求你的正手时常来扶持我，让每一个人伫无相同的服侍、事工甲恩赐的边缘，常常常来敲碎你。用祈祷来到你的面前，敲碎你的旨意。每一摆在服侍中，求你喜乐的灵大大充满在服侍当中的内面，让阮在各项的事工中，时常拄着你，搁深深明白体会着，那服侍那甘甜的喜乐。亲爱的主，求你帮助阮。学习用你的眼光来看这个世界，把生命中阮所拄到的每一项事，愿意来学习你，用怜悯、慈悲、宽容的心来接待人，学习你无限的疼，行出好的行为来应当你的名。这时，也要为着阮的城市、国家来祈祷，恳求主。予你的国家和平临到伫这个世界，求主来医治所有身躯病痛、心灵软弱的人。愿你用喜乐、主爱、平安来充满每一位你所疼的兄弟。愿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。